金曲歌告慰如轩5月13日和14日连续两天在台北小巨蛋举办演唱会，吸引大批粉丝到现场朝圣，许多演艺圈的大咖明星纷纷送上鲜花花篮和卡片到演唱会现场，祝福娃娃演唱会进行顺利。其中近日参加大陆综艺节目《乘风2023》受到各界关注的金马影后贾静雯，5月13日当天也特别赠送魏如萱美丽的花篮，并附上一张卡片，上面写着：“娃娃小巨蛋你先开唱，我随后就到。”魏如萱在 IG 现实动态晒出贾静雯赠送的花篮和卡片，附上文字：“贾静雯你上来和我唱。”贾静雯后来不但转发了这则贴文，还幽默发文写道：“不想抢你风采啦。”后续的回应令大批网友全都笑翻啦。you